She's a Mona Lisa. Everyone's lining up to see her. She's a Mona Lisa. Everyone's lining up to see her. There must be something about her features. You'll find her beauty goes much deeper once you get to meet her. Hello, 大家好，这里是边恩。今天的视频呢，是我在上海新家的一个 room tour。今天的视频呢，就会分成两个部分吧，就是我先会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租房子的经过，还有租这个房子的整体情况，然后呢，才会进入到 room tour 的环节。然后，如果你想直接看 room tour 的话，可以跳到这个时间点，然后我们就先开始吧。对，然后视频开始之前呢，相信很多朋友也注意到了，我今天穿了一个非常舒服的这种家居服，然后想跟大家来介绍一下这个家居服和 Lily Silk 这个品牌，它是一个专门做一些真丝的生活用品。然后之前我也跟他们合作过，我一直都特别喜欢他们的产品。然后我身上这个真丝的睡衣，我觉得特别经典，显得有一种很奢华的感觉。然后这个袖口也是这种特别漂亮的这种白边，我觉得穿这种丝质的睡衣就是真的非常的舒服。然后特别是你躺进被子的时候，就感觉整个人会滑进去，没有任何阻力的那种感觉。真丝对皮肤也是特别好的。然后另外呢，还有一个它的这个枕套，这个真丝的枕套是一个纯白色的，你们看它在阳光下的这个质感，哇，怎么这个白色在我这脸上有一种反光板的效果。然后这个真丝的质感也是特别好的，它最新出的一个什么不含着色剂的一个枕套，然后就是一个纯白的，就会有那种酒店的特别干净的感觉。然后它又是这种真丝的面料，是特别柔软，有那种抗菌抗过敏的效果，就非常适合皮肤敏感的人群。然后我这两天用下来也觉得非常好，我感觉比普通的真丝的枕套还要再柔软一点。它是真丝的成分嘛，就是也会对你的头发特别好，所以我就觉得枕套真的是非常适合选真丝的产品的一个东西吧。因为你睡在上面的时候，就真的会觉得幸福感非常非常强。而且我觉得这个就是不仅适合自己睡，也非常适合送人吧。这套睡衣会有一个特别好看的盒子，然后这个枕套呢也会有一个很好看的那种纸的硬壳，所以送人呢也会觉得很高档很上档次的那种感觉。然后 Lily Silk 还给我寄了一个这个是一个就是羊绒的家居服，就这个虽然说是家居服吧，但它其实也特别适合去外面穿。它是上面有这种条纹的这种羊绒的家居服，然后它到袖口是细条纹，然后上面是这种粗条纹，我觉得看着就特别的舒服。然后它这羊绒也是毛毛的，然后这个羊绒我现在是直接贴身穿的，也完全不扎，非常柔软，平时出门的时候也是可以穿的。我觉得我应该是会穿到公司去的，就我觉得它看上去就是非常有质感。我觉得搭一个浅色的牛仔裤或者是搭一个黑色的阔腿裤都会非常的时尚，就非常适合秋冬。这个羊绒衫也是我特别喜欢的，然后它这个小帽子设计也会有一种那种活泼的感觉，所以我还挺喜欢这个的。哎，它这个颜色跟我的表带也非常搭，哎，反正它这个奶咖色就特别适合秋冬。最后一个 Lily Silk 送我的东西是一个这种发圈，然后它的发圈买一套的话是有四个，一个是这种特别窄的，就是平时可以随意的去绑一下头发，一个是这种稍微有点花的，然后这两个是我比较常用的。然后它还有两个这种大的，就大的话就会稍微夸张一点，就是盘一个丸子头吧。哎，你们能看到吗？觉得用这个大的头花去盘一个丸子头就挺可爱的，这个头花我觉得也特别好看。它在 Lily Silk 的网站上面这四个是一套的，然后还有其他的颜色，但我自己挑下来我觉得这个颜色是属于最小清新的一个吧。这种丝质的头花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你这样给它扒拉下来的时候就不会把你的头发给拽下来，就完全不会伤头发。然后我就换回刚才那个家居服，然后跟大家继续说 room tour 的事情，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房子的情况。在国内租房子跟在美国租房子特别不一样，就在美国租房子基本上就是你有一个那种 apartment 是吧，然后就直接去跟那个 apartment 租房子，就非常的简单。国内的话其实你租房子是要去找那种租房中介，他会对接房东和房客，所以就会比较麻烦，就是你要去一个房子一个房子看，因为每个房子的状况都不一样，就不能说是一个 apartments 就是一个区域一个区域那样去看，所以就会麻烦很多。然后另外就是我当时租房子的时候，
候，我自己内心的需求就是我想租两室的，因为我在美国住的就是两室。虽然说一般就是我跟小袁住嘛，所以住一个房子就够了，但有时候父母会过来，或者有时候朋友会过来，我觉得有一个多余的房子放在那儿就还挺方便的，就当成客房或者是书房。然后包括我自己衣服呀东西也比较多，所以就会有更多的收纳空间。我中间看了一些房子，我也看了一室的有一个房子，然后那个一室的房子就是跟我两室的房子差了大概个两三千块钱，但是它就是会小很多，所以我自己觉得我还是比较喜欢住就是稍微大一点的吧。我现在租的这个房子现在是两室，然后一个客厅，一个卧室，一个卫生间，然后整个房子好像是90平，反正它标的是90平，所以我自己觉得整个空间还是比较满意的。看这个房子的时候，这个房子还有人在住，前家的房客还有孩子，家里面的东西就摆得非常的乱。但是我进来的时候，我就觉得，哎，这个空间是大的，然后它这个里面的家具装修，我觉得比我之前看的都要好，就是要新一些，而且，也没有那种破破烂烂的样子，然后该有的家具都有，所以我当时就是会比较心仪这个房子。然后当时那一家在这儿住可能还有半个月左右才搬走吧，但是我就跟那个租界提前定了。然后这个房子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它不用跟房东联系，它这个房子是房东托管给中介的，所以是托管给他们那个叫管家，所以我不需要去跟房东逼逼，我只要跟中介逼逼，中介跟他们那个管家去说就可以了。管家也是链家内部的，所以相当于说我跟链家的中介联系，链家的中介跟链家的管家联系，所以就非常方便。就是我选房子一个最重要的因素就是地理位置，我当时选的时候我就只选了离公司最近的几个小区。我现在住的这个小区，我有一次记了一下时，就是我出门然后开始计时到我坐到我的工位上好像就只要18分钟，如果我在路上做个核酸或者买个早点什么的就会耽误几分钟，但是就非常快，所以我就比较喜欢这种通勤很快的。所以我当时看的时候就只看了就是离我公司最近的两个小区，因为我公司是在科技园嘛，然后那个园区就是一个那种公司的园区，一路走过来会过一条河，然后过了这条河之后就是这个居住区，周边都是有很多那种便利店呀，然后早餐店呀，还有小饭店什么的。当时我从公司走过来看房子的时候，我就觉得过了这条河好像就瞬间有了生活气息那种感觉，还挺好的。我就在想，如果我每天下班然后在公司的园区里面下班往回走，然后走到这边呢就是这烟火气很浓的这种家的感觉，就会觉得特别好。所以总结下来呢，我租房的这个过程和租这个房子的原因大概就这样，就是我在看这个房子之前就看了4-5个房子，我觉得都不如这个房子，然后后面我就没有再看了，我就直接定了这个房子。所以我觉得跟这个房子也算是有一种缘分吧，就是那天我来看这个房子的时候好像刚好是晚上6-7点钟左右，然后像一个房主还在里面在厨房做饭，然后我就透过那个做饭的那个窗户看到了一个特别漂亮的黄昏，然后我就在想说，哎，我以后住在这个房子每天晚上就可以看到那么漂亮的黄昏，哎，就有那种特别浪漫的感觉。后来搬过来了之后就自己慢慢的去收拾嘛，就是这个房间也是也挺旧的，就是有一些比方说水龙头啊或者那个镜子啊什么的都坏了，然后就是我要自己去换，然后有一些什么灯泡啊什么也得我自己去换。来了之后也收拾了很多，就是把这个房子自己去布置啊去整理啊什么的，就弄成自己舒服的样子，你就会觉得每次回家都会觉得很 recharge， 给你重新充能的那种感觉。所以我还挺重视房子让我能感觉到的那种舒适程度的吧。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点忘了说，就是这个房租有多少钱，可能大家也会比较关心。这个房子的房租是10500。当时其实上海租房的市场不是特别好，我算是压了一点价吧，压到了10500。就因为我这个地区其实周围两室的房子都是要11000或者12000左右的，当时那个中介最开始跟我说的是11500吧，然后稍微压了一下价。然后我在字节上班嘛，字节它每个月是有1000块钱的房补的，就是如果你住在离公司多少多少范围，就是比较近的范围内，他每个月会给你1000块钱的租房补助。所以我目前的话相当于我每个月需要掏9500。那这部分就到这儿了的话，我们就正式进入 room tour 的环节吧。好的，欢迎来到我的家，几只小熊跟你们说 welcome。 这边就是进门的地方，然后进门一进来就是这样的样子，这边是一个鞋柜，
然后左边是客厅，右边是餐厅和厨房，再往里走的话是洗手间，然后这边是一个卧室，这边是一个卧室，然后我们就一个一个来说好吧。进门的第一个地方就是这个鞋柜，我往上面放了一些我自己的东西，墨镜、香水和一个这种插花。哎，这个角度好像好一点。不瞒你们说，这个插花是我昨天晚上才买的，因为我昨天晚上心想说明天要拍 room tour 嘛，然后小袁就把我拉到一个花店，然后就买了一些花什么的，然后等会儿还有两个绿植也可以给你们看。然后这边放的是口罩，这是我的手机，然后这块有一个帽子，就是有时候随手就会戴，一般是头油的时候。我和我爸妈的一个照片，然后这块是那个钥匙，我一般就会把钥匙放在门口的一个盘子上，就是确保出门的时候一定会带，因为不带钥匙就会很惨。鞋柜其实它能装的东西很少，就大概给你们看一下，就是只能装一点鞋。然后我自己的计划是往这块再放一个那种鞋柜，一个小鞋柜，这样就可以再放一些鞋，要不然鞋子不太够放。然后我们就去客厅看看吧。这个客厅它其实挺大的，我觉得比我当时在美国的那个客厅要大，也有可能是感觉吧，反正看起来就是面积还是挺大的。这个桌子是我当时在美国的桌子带回来了，家里好多东西都是我当时海运一起送回来的。左边是一个沙发，这个沙发是这个房子里面原来自带的沙发，大红色的布就特别难看，我当时来的时候就自己买了一个这种盖布盖到那个沙发上，就会感觉好看很多。然后上面摆了一些我的娃娃啥的。这块是一个小毯子，因为在沙发上我比较喜欢暖和的看电视。然后给你们看啊，这个红色，这个红色就是之前这个沙发的红色，可想而知这么大一片大红色的沙发是个什么样的效果。然后呢，这个是一个吹风机，就有时候坐在这儿看电视边看边吹嘛，或者有时候就是我会在这个地方泡脚，边泡脚边吹头。然后就是我一般家里的东西都不会是最好看的，一般都是以方便为准。然后这个是那个茶几，然后这边有一个垃圾桶，也是跟茶几配套的颜色。然后茶几上有一些我也不知道那个叫啥，就一个圆圆的热的东西可以放在上面那种垫子，然后杯垫还有杯子。这里面是一筐小零食，这个茶几现在就是看着非常的干净，但是这是就是这周末我和小袁刚收拾的，平时的话你可以想象上面就是一片杂乱。这个是电视柜的位置，然后电视，我这个电视特别大，是75寸的吧，也是我自己买的，就是因为我比较喜欢大电视。然后这边是空调，这边是两个箱子，就是一些从美国搬回来的东西还在箱子里，我还没有完全弄出来。然后在那个阳台也堆了一堆箱子，就是我已经收拾了很多了，但是还有很多，所以我还在慢慢收拾。说回电视柜啊，这个是 PS4，这个是 Switch， 然后后面是一个 Bose 的那个 Soundbar， 这个植物也是我昨天买的。现在国内都特别流行这种水培，就是它的根呢是直接在水里面的，反正我知道绿萝是可以水培的，所以我就买了这个。然后还有一个这个，我觉得这个特别可爱，这个是那种像一个青苔球，上面是这样的，也有点像韭菜，你们觉不觉得它跟 Switch 摆在一起，你们有没有想到什么？就是我想到了动森，就在动森里面就有这个东西，就是有这么一个摆件，然后动森里面也有 Switch， 你就可以把这两个摆在你家里，就还挺好玩的。这边有一个这种柜子，就是其实有点像书柜，但是我在里面放的都是一些娃娃之类的东西。 OK， 客厅说完了，然后我们就来到了餐厅和厨房，就是一个桌子。然后这个是我之前在我的视频里也出现过的西安的地图，然后就刚好就挂在这儿。我自己买的一个绿色棋盘格的桌布，然后先给你们看看上面有什么。我的 iPad Pro 就我经常会看，然后这盒放的都是饮料，这盒放的都是零食，然后后面有几个那种营养品。然后这个东西特别好，这个是一个那种即饮的饮水机，真的特别好用，你就可以直接就是让它出你想要的温度的水，特别方便。这个45度，然后摁那个200毫升，然后摁一下它就会立马出水，45度的水就是温水，真的特别好用。我来喝点水，刚好有点渴了。然后这个杯垫也是我特别喜欢的一个，还挺好看的吧。哦，这儿放了一盘栗子，是我昨天晚上没吃完的。这边我这个是放了一个 Dyson 的吸尘器，为什么放这儿呢？就是因为这儿有一个电源插头，就比较方便。
然后饭厅的这边呢，它这块放了两个这种大柜子，这个大柜子也是租的这个房子里面本来自带的，所以我觉得我有很多东西就可以放。其实这块里面都放了很多杂物，你们可都看不到，上面就是放了一些我的包，给你们打开看看吧。这儿放的是一些帽子还有墨镜，然后这块是放了三个小包，然后上面放了一些书包。这边呢，这块也是放了一些，然后这块是一些其他的包，然后上面还放了一些包，还有个双肩包。我是把包都放在门口的这个位置，然后有时候想拿的话就会比较方便，但是确实放的有点乱。我可能我也不知道我会不会整吧，我觉得还可以吧，就先摆在这儿吧。这边放了一些书，但这也不是我全部的书，就是我有好多书都是在我的老家，在西安的家里面，当时那块有一柜子的就是书柜，我感觉我应该有一半看过吧。然后有的就是可能看看就觉得不好看就没再看了。接下来我们就来到了厨房，这块就是水槽，里面还有一些没有洗的碗筷，我们就不要拍到它好吧。这个盒子里面放的都是我的一些辣酱什么的，从公司里拿的。这块放的是一些正在洗过的杯子，但是我还有很多的杯子。这块就是煤气灶，然后一个平底锅，一个煮锅。但我来到这个房间里面之后还没有做过饭，所以就只是放着。然后这个里面其实是放了一堆的碗，然后这个里面放了一堆碟子。哇，这个碟子好美啊，给你们看一下，这个碟子特别好看。然后还有另外一个这样的小蜜蜂的也好看，我感觉我应该把这个碟子摆出来，这么好看的碟子被我藏在这么深的地方。哎，这个抽屉里面就是放了一些这种塑封袋子、保鲜膜啥的，就放在一个抽屉里。然后这个柜子打开里面有很多东西，就是后面还有一堆保温杯，然后这边是一些杯子，这个是我最爱的一个 espresso 的杯子，然后这些是一些那叫什么呀，那叫什么叫什么叫什么，盒子，食物盒，哎，我还是没有想起来叫什么。然后这边是冰箱，然后这边是烘干机。这个房间里本来没有自带烘干机，然后我自己买了一个烘干机，因为我觉得既然我在上海，那烘干机还是非常必备的。可能觉得在厨房里放一个烘干机很奇怪，但是确实没有别的地方放，我也不想把烘干机放在阳台上，洗衣机在那个卫生间，然后洗完了就会拿过来烘干。 OK， 然后我们就来到了卫生间。这个浴帘是我自己买的，我觉得加了这个浴帘之后，这个卫生间就显得很好看。这块放的是一个洗脚桶，就是我跟你们说我最近特别爱泡脚的泡脚桶，另一头是我专门配的，然后它是说可以过滤水里的一些杂质，现在已经变发黄了，我不知道是水里的杂质还是它就会自然而然的发黄。我会把我的一些洗澡要用的东西都放在这个窗台上，也特别简单，就是一个 body wash， 然后一个欧舒丹的护发素和一个欧舒丹洗发水，最近用的特别好用，特别喜欢，就非常推荐。Gentle and Balance， 就是如果你的头发比较容易出油或者比较容易有头屑的话，用它就特别好。我用完之后可以3天不洗头。这个就是我最爱的那个 CPB 的洗面奶。然后呢，说一下这个洗漱台，给你们看看，我们这个洗漱台是最新设计的均裂风。没有没有，其实它真的就是裂了，来的时候就裂了，所以上海租房的质量真的是不一定会有多好。然后这个水龙头也是我自己换的，我刚忘说了，厨房里的那个水龙头也是我自己换的因为它原本的水龙头已经非常老了，但是这个脸盆我不可能换吧，所以就只换了水龙头。然后这个镜子也是我自己换的。然后这边放的是一个洗手液、晚间乳液，这个是水，然后这个是白天用的面霜，所以我基本上护肤就是用这三个，现在就极简。然后这个梳子是我用了很久，是个这种气垫梳，你听，这种气垫梳它梳头发就很舒服。我是把我的浴巾和毛巾什么都挂在这个门上了，因为我觉得很方便，也其实这个房间也很小，没有什么别的地方可以挂了。这个是一个就是那种绑头发的专门干发的干发帽，这个也是陪我过很长时间了，就是不能没有它左边是洗衣机，是这个房子里面本来自带的，然后右边就是马桶，然后上面是有一个柜子，就是洗衣液、
还有一些就是洗衣袋什么的，虽然杂乱，但是呢我觉得属于乱中有序，就是基本上洗衣服能用到的东西都会放在上面。接下来就到了最后的两个房间，就是我的两个卧室。 Bear with me， 马上就要结束了。这个卧室其实是我的次卧，然后旁边放的这么大的一个是他的那个床垫，他原来的床垫，然后我觉得不太舒服，我就自己又买了一个床垫，就铺到了这个床上。现在这个床上躺着一只小黄鸡在那边。这个房间其实是次卧，它比较小，但是目前我是睡在这个房间的。简而言之就是我把床垫的 size 买错了，然后本来我是想买到主卧的，然后我又其实买的那个 size 跟次卧的床是一样的，所以后来我就是把那个新的床垫换到这个次卧的房子，然后我现在就是睡在次卧了。上面两个枕套也是 Lily Silk 的，然后左边的这个枕头是一个那种羽绒枕，就非常的舒服，就是会陷进去的那种。然后右边的这个枕头看它方方正正的，是个那种记忆棉的枕头。这边是那个床头柜，你别拉我啊！这边是这个床头柜，有一个人在后面拉我。这边是床头柜，然后这块是一个那个熔蜡灯，它就是可以把蜡烛放在下面，然后它就会就是没有明火，但是会有蜡烛的那个香氛的香味出来，然后我现在其实就是能闻到那个香味，香香甜甜的，就还挺好闻的。有一个这种架子，这个架子其实上面放了好多东西啊，越往下越乱。然后中间放的就是一堆我更多我的娃娃，其实它上面可以摆很多东西啊，但是我都没怎么摆，就先这样吧。然后对了，忘了说了，然后客厅这边还放了一个梳妆台，然后脚底下有一个体重计，看起来非常的乱吧，但是我觉得也算是乱中有序。常用的一些化妆品，然后这边是一些扎头发的，然后这边卡子，这个几个卡子我全部都这样子夹在边上，就会比较容易找到。然后这边是化妆刷，然后这边是平常上班的时候我就只会用这两件套，就是一个眉粉和一个 CPB 的妆前。然后这边呢就是一堆那个首饰，然后我正在戴的我就会放在这个里面，这个戒指特别好看，我最近一直在戴，一堆项链都放在这边。这个是个就是那种放首饰的东西，这个我在 Anthropology 买的，特别好用。然后这个盒子是 Muji 的，然后这边放了一个也是我经常戴的一个珍珠项链，给它放在这块。然后这个首饰盒它本身是可以这样打开，然后里面就放了一堆我的耳环，然后项链还有耳钉。但是我觉得好像有点放不下，所以我有可能会再买一个稍微大一点的首饰盒吧。旁边这个盒子放了两个手链，这个手链是我朋友送我的，然后这个是一个那种黄水晶什么之类的，我觉得还挺好看的。然后这个盒子是一个其实是那种旅行便携的盒子，然后里面打开就是可以把耳钉这样子放在这块，然后这块也可以放一些耳钉，放一些戒指。这个耳钉也是我朋友送我的，这个耳环也是我朋友送我的，嘿嘿嘿。然后这边呢也是可以放一些就是项链呀，更大一点的耳钉。然后这边拉开还可以放一些项链，这两个是就是银色的嘛，我觉得特别酷。这个也很好看，反正哎呀我天哪，我看我的首饰我都觉得好美啊，好好看。然后这个抽屉里面我一打开我就不想说了，反正就是我跟你们说也算是乱中有序，就虽然你们看是一片乱七八糟，但是我知道哪些地方放什么，挑战一下吧。就这块放了一些次长用点眼盘，这块放了一些首饰包，这块放了一些口红，然后这块放了一些更多绑头发的，放了一些刷子，然后这块放了一些美瞳。 OK， 那这个桌子就说完了。我从研究生以来就是比较习惯站着化妆，就很奇怪，所以我就一般会在这边站着画一下，简单画一下，然后就可以出门了。 OK， 那我们现在就到了最后一个房间，你继续干你的。这里面有一个人在假装用功。喂，真的在用功。然后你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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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是主卧，其实这个房间真的看着比次卧要大。我今天过来拍我更觉得比次卧要大。然后这个房间它的这一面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衣柜，然后我昨天特意收拾了一下，所以我今天一定要给你们看。然后这边放了一个挂钩，可以挂很多东西，然后下面也是一些日常都会穿的衣服，然后就是会这样子挂在这儿。这边算是一个常用区，但是我之后还是计划往这儿再放几个那种架子，就是可以把这个空间再利用起来。这边呢其实它这个衣柜挺好的，但是我昨天也收纳了一下，这个抽屉放是一些夏天衣服，目前就是属于已经不会穿了。然后这边放的是一些卫衣，然后
这边放的是一抽屉的毛衣，这块放的是一些不常用的裤子，然后上面放的是小圆的一些衣服。嗯，小圆的衣服基本上都在非常不方便的位置吧。这边左边是这个柜子，是这个房间的房主自带的。我去了好几个地方吧，租房子的，他们就很喜欢这种样式的这种柜子。然后那个租房中介的小哥还跟我说，你别看是这种样式的柜子，但它其实非常贵，因为它是实木的，叭叭叭。但是我觉得，就是很复古吧，反正就是这个样子。这边有一个飘窗，一个很大的窗户，它平常是朝南的嘛，光线也会非常好。这块放了一个拼图，这个就是我当时在美国的家里的一个拼图，但是带回来了之后它有缺块，然后有些地方有点散了，所以我暂时就还没有把它挂起来，就是先放在这儿。简单介绍一下这个工作区。这个是那个椅子，就是 Herman Miller 一个特别贵的椅子。升降桌也是我之前的，这个升降桌特别好用，你要不要给我们演示一下这个怎么升降？你看，越来越快了。没有越来越快。好，哎，不是不是，最高就到这了。没有，最高还可以更高。还可以更高啊。别高了，就这样吧，就是给你一个出镜的机会，也没有人真的想看升降桌是怎么运作的。你按那个二，它就直接自己回到那个原定的。对，好了好了。哦，这就是相当于是要四个 setting 是吧？对对对。 OK， 这个地方就是我之前在美国的时候电脑的地方，就是这么做的。这边是一个大屏幕，然后这边是个抽屉，然后里面放了一些硬盘什么的，无线键盘和鼠标，这两个好搭呀。其实它俩就都是逻辑的，所以理所当然很大。这边是电脑充电器，还有一些本子、书，还有抽纸，还有一个书。这个书的书名叫 The Manager's Pass， 感觉有点羞耻，但是这个书真的非常的好看，非常有用的一本书。如果你在考虑当 manager 的话，我觉得可以看一下。今天呢，这个 room tour 这个就是最后一站了。好，这个人跑到这儿来了。你干嘛呀？你拍你的，我拍我。嗯，好 ，OK， 那我们今天这个 room tour 就到这个地方。我想想啊，应该没有漏讲的地方吧？这个 room tour 非常的详细，还有一个惊喜嘉宾出现。我就不出镜了，我其实一直都在这个摄像机的后面。那我们就下个视频见了，拜拜。你要不要露个手？你可以这样放在旁边。拜拜。OK